昨天直播的时候啊，有好几个人在直播间问这个大众 ID 车型啊转向异响的问题啊。现在呢，再把之前的一个视频再给大家重新看一下。这是之前的异响。前几天去保养的时候检查过后，4S 售后判断是平面轴承异响，然后跟厂家订了配件。今天配件到了，通知我去更换。这个地方插一句，这就是 ID3 的前刹车片，又厚又硬，也是刹车异响的主要原因。也有个优点就是耐磨。就是这个，官方管它叫减震支柱固定装置，里面还有一个镜像滚珠轴承，就是固定在这个地方的。OK， 换完了，去马路上试驾一下。之前的时候主要是左转响的特别厉害，完了之后右转的话稍微好一点。其实你主要是左转就行，我觉得。车确实没有了是吧？异响没了，回家。